请注意看，这是全网非常火的年夜饭大虾新做法，饭店一份要888，自己在家做只要几十块，焦香酥脆。河里捞回来的大虾，加入1瓶喝剩的啤酒，浸泡5分钟。因为啤酒中的蛋白酶不仅能去腥，还可以变肉质更加鲜美。接着在这个位置剪一刀，像这样就能轻松的取出虾线，在背部划一刀会更加入味。加入2勺淀粉，这样做出来又酥又脆。油热下锅煎，煎至8面金黄。好吃的关键放入这个9块96袋的椒盐粉，放入1小包，再来点彩椒配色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椒盐大虾，椒香美味。学会了团圆饭上，你也给家人做一道吧。